订阅我，按赞，并开启小铃铛，不用钱，免费的啦。今天就带着大家从文心森林公园一路散步到台中歌剧院。
插出去，往后退，会看白蛇同系。来重头戏，这是不是手挥腿拿动作？1、2，小指拿过来，挥挥，3，移动型，有没有看到？要摔的，有没有看到？移动型，来脚不要动哦，重心有点讲。闪开背，做出来了没有？全部停下来，这边很好看，有难度啊，是不是很好玩呢？38是最重要的在这里。来，好，我们来做一次白蛇同系闪空背，到底怎么做呢？我们到这个地方的时候，右转，左转过来，收右脚，掌心，掌心，由底下翻出来回正。你看，手一直插出去喽，告诉你答案。往后移，化开，再插一次，白蛇吐信，掌心交手肘，右转身用小指带，记下来。移动型，我这个肘头掉下去，手肘拉起来，有没有发现到这件事情？来，用你的腰把右脚往后拉，有没有看到？绕住，这个就是所谓的什么？闪空背。下一步跟前面这个叫做前步。
今天的影片差不多到这里就结束咯。想看我到哪里散步拍片，下方留言区跟我说。